亲爱兄弟姊妹，大家平安。咱对3月15了后，约用2个月时间，咱会暂时性伫厝内底用网络转播来共同礼拜。因为用这种方式会改变，所以牧师有以下几点会提醒。第一项，虽然咱伫厝内底敬拜上帝，依然是全教会的兄弟姊妹伫共一个时阵做伙同心敬拜。所以，咱依然爱用敬虔的心来敬拜上帝。咱所信仰的上帝是无所不在、无所不知的上帝。用心灵甲诚实的敬拜是伊所欢喜的。第二项，所以咱伫礼拜开始的前10分钟，咱也是会由牧师伫传播中带领大家做伙来祈祷，接续有司琴来建造。所以咱得将圣经甲圣诗事先准备好，全家做伙准备心来礼拜。第三，咱得按照师会的指示来进行礼拜的整个程序。吟圣诗的时阵，如果若方便的人，咱得起立，用敬虔的心做伙来唱。大欢喜，和乐来吟诗，请起立吟全首。启用的时阵，咱就用回应的心，甲师会做伙来启用。耶和华是我的牧者，伊予我倒伫青翠的草坡，第4项，伫奉献的时阵，咱就将奉献的金钱分别出来，咱准备一个箱仔，也是铺满来放这个奉献的金钱，听候适当的时间提到教会。也是利用教会所提供的奉献的方式来奉献。我就敢要提去教会，好，安尼接互你。来，我小等，我用信用卡，所以我写，你直接叫我提去教会，好。咱就先把钱献到内底，有时间才做伙摕来教会。最后，咱同心接受祝祷，然后默祷散会。亲爱兄弟姊妹，在这个非常的时期，咱更加应该爱专心信靠上帝，愿上帝赐福保守。亲爱的家长们以及孩子们，别忘了每个主日的上午，我们也会有儿童礼拜的转播，欢迎收看。也千万要记得带着你的孩子一起来观看，而且我们有给家长的一封信，欢迎你透过那里能够知道如何陪伴孩子们在信仰上的学习。愿上帝祝福你。各位兄弟姊妹，大家平安。今日是咱第一遍伫线顶的礼拜，所以过几分钟就要开始今日的礼拜。咱只是同心来祈祷。是阮的主，阮感谢你的恩典，你拣选阮诚做你的囝儿甲查某囝，互阮有份甲你三亲近，就是透过礼拜各一遍来到你的施恩宝座前。
亲近你。亲爱的主，阮恳求你保守看顾阮的心，互阮的心得到安静，互阮领受你的信息，无任何阻挡。求主也互阮所有兄弟姊妹同心敬拜，会当将所有的荣耀拢归乎你。愿安尼祈祷，奉靠主耶稣圣主的名，阿门。耶和华我的石盘，救赎我的主啊！愿我的嘴所讲的，心所想的，伫你的面前得到接纳，谢谢平安。这是咱三个来吟诗学罗上帝，圣诗172首，圣诗172首，至尊的主宰，上帝是圣，请起你来吟全首。
是咱三家阿头来祈祷，跳堂湾的天父上帝，万军的耶和华，创造宇宙万物之成的主，伫神的主日，阮同心合意，用心灵甲信实来敬拜你，恳求圣神降临伫阮的中间，引带阮安静心来领受你的话语。主啊，阮谦卑来反省家己的所讲所行，是毋是合伫主你的心意？求主的保护，洗清阮所犯的罪，撤销阮的过失。求圣神伫阮的心中，帮助阮有顺服的心来遵谈上帝的话，互阮的性命得到新的活命，帮助阮透过你所手术的恩典，互阮会当真侪别人的祝福，拄起阮心中无合伫你心意的自我，互阮会当明白家己的能力是有限，是主你大能的圣手时刻来帮助阮、扶持阮，毋是我靠阮家己的关系啊，有能力，是我靠上帝的灵来加做阮一生的祝福。因为你的道路较悬伫阮的道路，你的念头较悬伫阮的念头，互阮顺服伫主你的带领，透过圣经的教导、牧师的牧养，互阮有好的见证来荣光主你的性命。主啊，阮是蒙福的人，你拣选阮加做你的囝儿，白白领受你的恩典，赐互阮丰盛的产业。天父上帝，你互阮每一个人领受无同款的恩赐，来成就主你美好的事工。你创造万物，拢照你的事来加做美好。总是，当阮即时拄着武汉肺炎伫全球有疫情的时，求主掌权伫即届疫情，赐下对你来的平安，互疫情紧紧来得到控制。求你授予智慧，互政府、防疫的人员以及疫苗研发的人员，嘛保守每一个辛苦的医护人员身体健康，互已经受到影响的各个行业会当恢复正常营业，损失会当降低，人民会当安居乐业，人人愿意忍受暂时会无方便，来配合政府的政策，互阮的社会紧紧来恢复平静，人民的生活恢复正常。主啊，你教导阮应该一无挂虑，爱伫基督中将阮所需要的甲上帝讲，用感谢的心来恳求上帝所赐迄个超越人所会当理解的平安，会借着基督耶稣保守阮的心怀意念。也为着真卡去正道的蔡牧师来祈祷，愿信心甲蔡牧师之地，嘛拍开阮的心来领受上帝的话，互讲的甲听的拢得到帮助。阮恭敬将真早起的礼拜交托伫主你的圣手，求主来带领。愿阮所献上的一切，会当得到主你的欢喜。我安尼祈祷无够也，爱用主教示阮的主导文，三个来祈祷。愿伫天你的爸，愿你的名圣，你的国临到，你的旨意伫遮，伫地里亲像伫天里。阮的日时今仔日互阮，赦免阮的辜负，亲像阮也有赦免辜负阮的人，无伫带阮入伫试，夺去阮脱离迄个歹个，因为国、权能、荣光拢是你所有，代代无尽。阿门。这是咱们三个来启应，启应文18篇，启应文18篇伫信息后面27页的所在，启应文18篇伫信息后面27页。主啊，
你逐世代做阮徛起的所在。这山也袂生出，地甲世界你也袂造成。对永远到永远，你是上帝。你互人归头，讲恁世间人着活倒转，因为在你看，1000年亲像已经过去的昨日。搁亲像暝间的一更，你亲像有大水甲伊流去，伊亲像困一醒，伊亲像草，早起时无生。闲时受我就孤单，因为阮对你的受气就消灭，搁阮对你的发生来惊吓，你将阮的罪恶摆伫你的面前，将阮温密的歹摆伫你的面的光明中，阮的日子拢经过伫你的大受气。阮的年岁过了，亲像土一个开。阮一生的年日是70岁，若是永壮，通到80岁，总是其中所看口的，不过是劳苦忧愁。伊紧紧过，阮就飞去。求你教示阮怎样算家己的日子，互阮得到智慧的心，耶和华啊，要到地时呢，求你倒转。为着你的奴仆来回心，求你早起时用你的慈爱，互阮满足。互阮一世人欢喜快乐。求你照你苦楚阮的日，照阮拄着患难的年。互阮欢喜，愿你的所做对你的奴仆显现，你的荣光对你的子孙显明。愿主阮的上帝的美标定伫阮的顶面。愿你坚固阮的手所做的工，这声，阮的手所做的工，愿你坚固伊。这是咱三个来吟诗学罗上帝圣诗21首 A， 圣诗21首 A。上帝真正是我上帝，请起你来吟。这是要请圣歌队带咱来学乐。
是咱三个来共读上帝话，圣经腓立比书第4章第6节到第7节，腓立比书第4章第6节到第7节。我要读的是现代中文译本第6节。恁应该一无挂虑，爱伫基督中将恁所需要的甲上帝讲，用感谢心恳求。第7节。上帝所赐迄个超越人所会当理解的平安，会借着基督耶稣保守恁的心怀意念。第2位圣经是记载伫约翰福音16章33节。约翰福音16章33节，我要读的是现代中文译本。我将这个事甲恁讲，是要互恁因为甲我连结来得到平安。伫世上，恁有苦难，但是恁着勇敢。我已经行过世界。以上，愿上帝祝福愿意听伊话，搁安尼来行的人。这是
咱要邀请咱的蔡牧师来传讲信息。蔡牧师要传讲的信息题目是行遐中得平安，行遐中得平安。咱用恭敬的心来领受。兄弟姊妹，大家平安。今日是咱因为疫情的缘故，第一遍用线顶的礼拜。即伫即个非常的时期，咱更加应该爱用敬虔的心来敬拜上帝。咱同心来祈祷。是阮的主，阮即时要来敬拜你，服侍你，听你的话。恳求主你赐福保守看顾阮，互阮的心得到安静。伫领受你的话语的过程中间，无任何阻挡。互阮明白你的心意，也真心知爱用阮的行动来回应你的话语。恳求主你帮助阮，开阮心灵的目睭，互阮会当透过你的话来得到帮助。我们的祈祷奉靠主耶稣圣主的名，阿门。咱知行遐是咱人的本能反应，为了生存，人借着行遐来闪避危险。但是咱来明白，如果若过度行遐，恐惊会造成极大的无平安。所以牧师今日就要透过咱所读的经文，甲大家做伙来思考这个主题。对行遐中间会通得到平安。这篇信息的一部分，牧师捌伫2008年的8月份，甲大家分享过。但是伫这个特别的时期，牧师期待这篇信息会通带予大家帮助。咱的生活中间存在着真侪互咱惊吓的代志，比如讲天灾地变，还是讲突然来到的意外，或者是咱对未知的将来，咱无法度掌握的代志，拢有可能互咱产生惊吓。特别伫即个武汉肺炎咧流行的这段时间，咱多少拢会充满惊吓。咱会去思想讲，到底是出什么款的问题？为什么伫咱这个世代必须要去面对这款的灾难？当然会发生这款的代志，有真侪无同款的讲法。有人认为讲，这是人过度扩张家己的力量，去研究病毒，合成这个病毒，自作自受。也有人认为讲，这是因为人唔知影准则，无注意环境卫生，爱去食这个野生动物，才会发生这款的结果。当然有一寡比较较极端的人，甚至认为这是天谴，这是上帝要处罚人类。但是不管安怎，找出原因，检查会当互咱更较明白安怎去面对。但是伫原因也未清楚进前，真重要就是咱安怎去面对这款的挑战。伫媒体中间，咱看见到咱的卫福部长陈时中部长，已经感慨来咱讲，伊讲病毒是兵分两路来，一方面是心理的，一方面是生理的。所以，亲爱兄弟姊妹，做耶稣基督的门徒，咱是宣扬平安福音的使者。所以，伫这个非常的时期，咱更加应该爱来分享平安的信息，互心灵的病毒会当消毒。所以，咱要做伙来思考，安怎去面对心灵的病毒。首先，牧师要甲大家做伙来想，迄个惊吓形成的原因。因为咱每一人拢有可能存在着无同款的原因所引起的惊吓。咱简单来分做几类。第一类就是迄个无知所产生的惊吓。有一寡惊吓是因为无知所引起的。比如讲，举一个例来讲，古早的人，伊看到天顶这日食，突然间日头煞无去，因就掠做讲。日头叫一只天狗食去，所以心中非常惊吓。因就想一种办法，就厝里的鼎袜拢摕出来，拍锣拍鼓，想要将这个天狗来赶走。结果无想到，逐遍拢成功。所以认为讲这种方法会当将天狗赶走。但是后来自然科学发展到一定的程度，咱就知影讲原来这是自然的现象。是月亮射到这个地球甲日头中间，所以因为角度的关系，暂时性咱看袂到日头。所以即摆咱看到真侪小朋友，
因拢用快乐的心来观察。咱过去咱台湾嘛有即个拄着地动的时阵，咱讲是地牛翻身的即个传说甲风俗。那发生地动的时阵，大家真惊吓，因为有一只地牛咧翻身，所以大人时大就叫这个时势讲爱学牛咧叫，来安搭即个地牛。或者是有一寡所在，伊会用拍地牛的方式来处理。今仔日咱已经明白地动形成的原理了，咱就袂做同款的事。其实，伫咱的民间的风俗中间，有真侪禁忌，拢是因为无知所引起的惊吓。即款的惊吓伫现代嘛会产生哦。因为最近有一寡假消息的传播，大家若无用理性去思考，就会引起惊吓，产生无必要的纷争。譬如讲前一站，网络顶面传说讲即个卫生纸的原料，甲即个喙暗口罩相共，所以大家哇，就拼去抢即个卫生纸。所以即个事件后来，佫互咱的行政院所议长一粒尻川出名到日本去。所以即种未知无知所产生的惊吓嘛影响也真大。第二项就是未知所产生的惊吓。有一寡惊吓是因为人对迄个也毋知的代志会惊吓。咱拢看过电视即个综艺节目中间有即个恐怖箱，伊请人存入去一个伊毋知内底有啥物物件的即个箱仔内底，因为看袂到，咧摸的时阵过程中间伊就充满惊吓，因为毋知内底放啥物物件。即款就是因为对未知的代志咱无清楚，所以咱会产生惊吓。举一个例，互大家知影，比如讲大部分的人对死亡拢会惊吓，因为毋知死了后会变做安怎。佫无死去佫活的人，逐人讲死亡是啥物，所以咱会惊吓，因为对未知的代志咱充满了无共款的反应。第三项就是经验所产生的惊吓。有一寡人伊被某物人，还是讲某一寡代志伤害，了后就对即个人，还是讲即项代志会惊吓。所以咱华语俗语咧安尼讲，一朝被蛇咬，10年怕井绳。叫抓家着了，连迄个亲像抓的物件，伊嘛会惊吓。有一寡人开车发生车祸，了后伊就毋敢开车，因为即款无好的经验引起家己心中的惊吓。有一寡经验无一定是家己的，是别人甲咱讲的。即款无好的即传承引起了无必要的惊吓。咱拄则有讲过，即3种惊吓：无知所产生的惊吓、未知所产生的惊吓，以及经验所产生的惊吓。有一寡惊吓是即3种的混合。无论安怎，无论咱形成的原因是安怎，咱今日要学3种方式来对付惊吓的方法。第一个方法，牧师要甲大家来分享的就是，咱要对惊吓中间得到平安。第一项就是咱要明白而且遵行真理，因为真理会当对付因为无知所产生的惊吓。耶稣基督对咱讲，恁爱知影真理，真理的确互恁得到自由。真理会当互你对惊吓中间得到自由。啥货是真理？真理就是真实确实的道理。真理是代表无共款范围中间绝对的真，伫无共款领域中间拢存在着真理。数学有数学的真理，自然科学有自然科学的真理，信仰嘛有信仰的真理。无共款领域有无共款的真理。真理就亲像光同款，将一寡毋对的代志来照好清楚。譬如讲，咱人伫黑暗中间，因为看袂清楚物件，咱就凊彩去幻想讲一寡真可怕的怪物伫即个黑暗中间。但是如果咱将灯拍开，咱才知影讲原来毋是咱所想象的安尼。譬如讲，举一个例，真理会当对付无知所产生的惊吓。过去人常常伫这蒙阿波附近看见着有火光的形成，所以就有这鬼火的传说。后来
科学家甲咱说明讲，鬼火形成的原因，就是因为人甲动物的身体内底有真侪即磷即个化合物，死了腐烂了，伊会形成即磷化氢，磷化氢会甲即个空气中间来形成一种混合物，会当自燃，所以就形成鬼火。有即款的理解了，咱就袂因为物质所产生惊吓。亲爱兄弟姊妹，伫即个武汉肺炎蔓延的这段时间，咱就要用理性、用真理来减轻惊吓。这是咱真好的一个机会，互咱共同来学习有关公共卫生的知识。因为上帝互人有智慧，互专业的人去研究这个病症所形成的原因，甲传染的这路径甲方式。咱就设法无去违反。咱知影这飞沫会传染，虽然出入这公共场所的时候，咱就闭这嘴暗，戴口罩，咱就常常洗手。那手无清洁，就唔通乌白摸咱的目睭、喙甲鼻。咱知影这群众的组织会产生风险，咱就避免。自然而然，咱就无惊吓。这是第一项。咱遵行明白，而且遵行真理。第二项，要对惊吓中间得到平安伫信仰来讲，咱要专心去倚靠上帝，因为专心全意去倚靠上帝，会当互咱去对付迄个因为未知甲苦难所带来的惊吓。第一项无需要甲大家分享的，就是上帝互咱有应允，咱若凭这个应允，咱会当超越未知所带来的惊吓。圣经安尼对咱讲伫诗篇第56篇第30到第40安尼讲，我惊吓的时阵爱倚靠你，我信靠上帝，学了伊的应允，我倚靠伊，我无惊吓。一般的人对我会怎安怎？一只咱要注意着，又提起着，我要学了伊的应允。应允是啥物？应允就是上帝所答应的代志。当你确实知影这是上帝的应允，你的惊吓就消失了。譬如讲，真侪人对死亡拢真惊吓，因为咱毋知影咱死了后会安怎。但是圣经甲咱讲，当咱肉体死亡了，会转去上帝的怀抱中间。主耶稣基督会来带咱转去，这是伊的应允。所以咱得用信心去接受。虽然咱也未拄着，但是因为相信，所以咱心中都无惊吓。这是第一项。第二项，咱来倚靠上帝来赢过这个痛苦所带来的灾害。咱若详细去看约翰福音书第16章中间，咱就会当得到3种秘诀，来倚靠上帝来面对苦难所带来的惊吓。第一项，主耶稣基督，咱讲到迄天，你来奉我的名祈求，而且咱提醒讲，咱当直接对上帝来讲起咱的苦难，透过祈祷，因为上帝就是苦难中间施了稳定的主嘛。咱的祈祷，上帝会听。保罗先生嘛安尼对咱讲：，恁应当一无挂虑，爱伫祈祷中间，将恁所需要的，甲上帝讲，用感谢的心去祈求，上帝所赏赐迄个超越人会通理解的平安，会借着耶稣基督保守恁的心怀意念。虽然基督徒有一种真重要的官兵，就是咱会当直接奉耶稣基督的名，伫困难的中间来向上帝祈求。第二项，咱看起今日所读的经文，伫约翰福音书16章的33节，伊安尼讲：主耶稣讲，我将这件代志甲恁讲，是爱互恁因为甲我连结来得到平安。伫世上恁有苦难，但是恁要勇敢，我已经看赢这个世间。咱若对较头前一个看，伫14章的中间27节，耶稣也安尼清楚对咱讲。讲我留了平安互恁，我将我家己的平安赏赐互恁，我所互恁的，甲世间人所互恁的平安是无共款的。咱来理解，咱的信仰伫遮所讲的平安，并毋是亲像一般人咧祈求讲代志拢顺利，无阻碍，无拄着什么困难。反倒当是讲，当咱拄着困难的时阵，咱有够遐的力量，咱去面对伊。咱无孤单的感觉，因为有上帝甲咱同在。耶稣基督在伊的文道讲，
伊的温度甲耶稣中间的关系，就亲像葡萄树甲树枝同款，遐尼密切。因常常甲伊结连，咱就会通得到耶稣基督所供应的快乐。最近咱发生这个武汉肺炎的传染的疫情，当然咱相信，咱也知影人的能力是有限的，咱的防范可能会有空旁，但是咱若首先做好保护这些代志，然后专心全意交予上帝，咱相信上帝的保守。检测咱可能也会拄到攻击，但是伫苦难中间，犹原咱甲上帝结连，会通得到十足的平安。最后，伫约翰福音书第16章也互咱一个真重要的提醒，就是咱要用勇敢的心去面对。耶稣基督讲：伫世间恁有苦难，但是恁要勇敢，因为我已经看赢这世界。咱的信仰就是帮助咱有够野的信心甲勇气，互咱伫生命中，伫这逆境的中间，犹原无失去愿望。咱看见着世间上界大邪恶的快乐，就是死亡。但是咱知主耶稣基督是赢过死亡，伊在伊温度讲毋通惊，军队伊的人得当战赢过死亡。这就是主耶稣基督互咱的应允。所以愿望透过这段经文，咱真心去了解，我靠上帝，咱会当赢过一切痛苦灾害，咱会当奉耶稣基督的名来直接来向上帝祈求。甲主耶稣基督有一款亲密的结连，咱就充满了勇敢的心去面对这个挑战。最后一个秘诀，我需要甲大家分享的，就是伫这个时刻，有一个真重要的因素，会当帮助咱对家兄中间去得到平安，就是咱要真心彼此相听。圣经大咱讲，有听都无惊兄，完全的听，会当除去一切的惊兄。这句话的意思就是讲，一个人无可能听一个人的东西，佮惊甲迄人做伙。听甲惊吓是无可能同时存在。听会去除掉迄生命中间的惊吓。这段经文互咱两个真重要的信息。第一项就是，咱要赶紧去接受上帝的听，就通帮助咱除去惊吓、刑罚的惊吓。伫这段经文中间，这惊吓，这个事吼，是甲奴才有关系。伫古早时代有奴隶的制度，做一个奴才的人，伊伫生活伫惊吓中间，因为伊真烦恼，伊真惊伊的主人将伊卖去一个更较无好的生活环境中间。有时伊嘛惊吓主人对伊生气，伊的生命会失去伊的生命，所以伊迄个时阵是充满惊吓。但是咱也知。无有一个听囝儿甲查某囝的老爸，会互伊的囝儿甲查某囝看见就产生惊吓的心。咱的天父，只要咱行伫真理中间，一定较保守咱，检查咱偶然被过犯所赢。如果咱也愿意认罪，上帝嘛会赦免。咱必须要注意到，上帝是无条件听咱的上帝。咱需要这款的听，去镇压所有的惊吓。咱毋通认为讲疾病的传染病是一种刑罚，我所认为疾病的传染病是一种提醒咱爱真正爱甲上帝密切的结连，伫危机中间咱犹原的充满了平安。第二项，就是讲伫这个时刻非常的时刻，咱爱会晓得分享咱的听，咱做伙分享咱的听。就当帮助所有兄弟姊妹去超越面对困境的惊吓。这是约翰一书的作者带予咱一个上界好的信息，就是真实的听会当产生一个真大的力量。这种力量会当互惊吓除掉，互人的心中会充满了平衡、安全，甚至会当有喜乐。当你的生命中间充满听的时阵，你内心其他的情绪、无好的情绪都被摆脱。所以，亲爱兄弟姊妹，伫这个非常的时期，有一件介要紧的代志，就是爱分享你的听。借着安尼，咱能伫困境中间来镇压这个惊吓。特别是这个时期，真侪人心中拢充满了无平安，充满了真侪惊吓。紧去将平安的信息分享出去，
借着电话，借着视讯软体，咱会当甲其他咱所认捌的这兄弟姊妹来分享，将听的福音传出去，来拄起这世间所有的惊吓。愿上帝帮助咱同心来祈祷。是阮的主，阮感谢你的恩典，透过你的话，阮明白，主你所想事会看赢这世间，阮一切面对的挑战。求主帮助阮，互阮伫这个非常的时期，会当牵调伫你，也会当将你所带来平安的信息、平安的福音分享出去，带互搁较侪人真大的祝福。阮安尼祈祷，奉靠主耶稣圣主的名，阿门。这是咱来用信息348首来回应上帝的听。信息348首，我踮伫主的听堂，我踮伫主的听堂，请起一来吟。是咱准备心来奉献。
咱三个来做奉献的祈祷。听从阮的天父上帝，阮感谢你的恩典，阮是你的管家，阮所有的一切拢是主你所赏赐。只是我要献上淡薄的金钱，搁你所赏赐互阮的才能甲时间来互你采用。求主来感纳阮所献上的，阮的祈祷拢是奉靠主耶稣的性命来求。阿门。谢谢。这是咱做伙来关心教会圣工。在疫情的期间，咱鼓励大家兄弟伫厝内底做伙伫线上，甲教会兄弟姊妹共心来敬拜。线上礼拜的时间也是甲同款，以前同款。第一场台语伫7点半，第二场9点是华语，第三场10点半是台语。第4场11点是英文，大家会当选择你适合的时间来礼拜。伫这段期间，咱的儿童主日学的部分，咱嘛有线上的儿童礼拜。伫主日下早时10点有转播，互咱的家长会当陪囡仔线上学习。每一个科目嘛利用各种的通讯的方式来彼此关心。愿咱齐心为着疫情来祈祷，愿上帝保守眷顾。另外一点奉献的代志是咱的总务委员会的消息。伫防疫的期间，虽然咱是用线上礼拜的方式，原来是恳求咱兄弟会当为着教会继续来奉献。咱的奉献的方式有4种的方式。第一种就是用邮局的划拨汇款。第二种，每当到银行来汇款，也是用 ATM 转账。第三种，就是用刷卡来奉献。伫咱的周报，顶礼拜周报会16页的所在。第四种的方式，就是会当伫上班时间的早间，早时的9点到下晡时的5点半，直接到咱的教会的办公室来奉献。伫每礼拜六以后，咱会将顶礼拜的周报放伫咱1楼的警卫遐，互会友来摕。若是有需要兄弟，会当来自由来摕。嘛有咱的周报的电子档，放伫咱教会的官网，兄弟嘛当家己来看，来关心教会圣工。这是咱要请蔡牧师来牧养代祷。亲爱兄弟姊妹，大家平安。今日是咱第一遍伫线顶做伙礼拜，愿上帝亲自保守看顾咱。伫这段时间，咱更加应该用敬虔的心来服侍上帝，也爱用三听的心彼此关心。愿上帝亲自赐福，咱同心来祈祷。是阮的主，愿恳求你保守看顾阮每一人。愿伫这非常的时期，有缘会当常常透过灵修的生活来甲你密切的结连，也恳求主你保守看顾所有的兄弟姊妹。伫阮的家庭，伫阮的工作，伫阮所做一切服侍，拢得到主的保守看顾，互阮出入拢得到平安，也互阮会当利用这非常的时机，处靠甲你中间亲密的关系，也恳求主你赏赐阮智慧，互阮会当真真正正将平安的福音遍传出去，来荣光你的圣名。安尼祈祷，奉靠主耶稣圣主的名，阿门。这是咱要唱上英510首，
上行510首，乌鲁提顶主宰，乌鲁提顶主宰，请起立。愿主耶稣基督的恩典，天父上帝疼痛，圣神的感动，夫妻相通，常常甲恁伫咧，直到永世代无尽。阿门。请坐，密道社温强受差遣。